嗨，大家好，欢迎回到 Nate 的频道。那今天这期视频的主题呢，是想要来跟大家聊一聊关于新索令的成衣的。因为上一期呢，我在聊到新索令的2022春夏秀场上的包包的时候呢，有提到啊，我觉得新索令的包包和新索令的成衣，无论说它的风格是不是我个人所喜欢的，但是我不得不承认的是，我觉得他们之间的这个匹配度和契合度真的是非常高的。那也有人留言说想让我来具体的聊一聊关于新索令成衣的一些想法。那我自己哈，肯定是对于包包有更多的关注的，也是因为个人的消费能力还没有达到消费奢侈品品牌成衣的这个层次啊，所以我买的比较少啊，但是呢，我也是做了一些自己的就思考的啊，也是可以把这个思考的结果来跟大家进行一个交流的。其实在那个视频的评论当中呢，就可以看到有两种比较鲜明的相对立的这个观点，其实也是当下大家对于新索令的这个比较褒贬不一的两种主流的声音。一种呢是认为新索令实穿实用是奢侈品界的一股清流，另外一种观点呢觉得新索令太过于潮流化啊，已经失去了作为奢侈品品牌的要有的那种经典和高级的感觉。那我自己认为呢啊，作为一个处女座啊，我觉得我们看待问题要辩证统一，要有一个相对全面的全局的观念去看待它。所以我今天这个视频里面其实也是两个方面的观点我都会聊到，也欢迎大家有任何跟我一样的支持我的或者跟我不同的观点想法，都欢迎大家来进行这个理性的交流和探讨，在弹幕或者评论都可以交流起来。那我自己觉得哈，新索令的设计呢的确是很符合当下时代的这个潮流的，简洁鲜明，有一种轻松的随性时髦感，同时呢它又很适合 Z 时代年轻人愿意彰显个性和表达自我的态度。其实就好像我在上一期这个春夏新包视频里面讲的那样啊，新索令的时尚态度它是外放的，是大声宣告我是时髦的那种张扬的风格。它好看是好看的，但是啊，转折要来了，但是它的好看是我们可以想象得到的好看，或者说可以预计得到的好看。而作为一个一件普通印着 logo 的 T 恤就可以卖到3000块人民币以上的奢侈品牌，是不是应该有更多的追求呢？我个人其实是挺不喜欢现在奢侈品品牌跟很多潮牌学来的这种设计 logo 化的趋势的，一件简单的 T 恤或者卫衣就印一个字母 logo 作为整件衣服的设计点，可能你的版型会好一点，剪裁讲究一点，用料更好一点，但是啊，这种偷懒的设计方式跟卖 logo 在我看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的。当然我也不是说一棒子打死说不能做这种设计，我自己如果很喜欢一个品牌，我可能也会考虑入手带 logo 的这些基础单品，可以反复用来做不同的穿搭嘛。但是呢，品牌对于设计应该有自己的坚持，而不是一窝蜂的都去做这类的设计，或者只做这类的设计，甚至把它作为财富密码，只顾着赚钱，完全不顾奢侈品牌的风骨了。在我看来啊，顶级奢侈品品牌你卖着那么贵的价格，享受着高高在上的地位那就应该担负起相应的对大众审美的责任。秀场上的一些前卫设计的意义啊，是为了探求和拓宽审美的边界的。什么叫秀场啊？如果秀场等于街拍了，那又何必需要兴师动众的来发布所谓的秀场呢？就像我以前看那个 Project Runway 啊，就是设计师比赛，我就特别喜欢 Avant-Garde 的这个主题赛，他们会给选手们一堆稀奇古怪的素材去做衣服，有时候是去儿童礼品商店里面挑，有时候是花鸟鱼虫超市里面，甚至有时候直接让你在垃圾堆里面挑。但正因为此啊，我们才能看到天马行空的想象力，才能看到化腐朽为神奇的创意。时尚啊，其实不等同于美，所以秀场上面某些看似怪异甚至我们世俗眼光认为丑陋的设计，他们可能不美，但不等于不时尚，或者说无意义。这种对于审美边界的试探和突破其实是很重要并且很值得鼓励的。他尝试的结果可能是美的，可能是丑的，不重要，重要的是可能两个字。当然哈，我们也不排除有一些时尚设计纯粹是为了哗众取宠炒作话题，这类我们肯定是不鼓励的。其实我们可以去对比看看 Old Celine 也好，或者说别的品牌他们连续四季秀场的区别，然后你再回过头来看新 Celine 它连续这几场大概3场或者4场发布下来的这个区别，你是可以明显的感受到它其实就是
在原地踏步的。所以真正的时尚是需要走在当下的时代审美前面的，甚至是开创一个新的审美时代的。比如说 Coco Chanel， 它让女性摆脱了束腰，还可以如男性一样穿上长裤。再比如 Yves Saint Laurent， 它所设计的 Le Smoking 的西装和西裤，他们的设计不止从穿搭服饰上影响了一个时代的审美，甚至在女性的社会地位和独立精神等方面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所谓的时尚潮流其实是一层一层复制和延伸的结果，走在最前面的就应该是顶级奢侈品牌，然后是各种设计师品牌，其中大众方向的就随着潮流走，小众的可能会执着于自己所热衷的一方审美天地里面，在后面啊就是各种高阶品牌和快消品牌，到这个阶段才算是把时尚潮流完全铺开渗透进普通人的生活中。所以如果应该走在最前面的顶级奢侈品牌也只拘泥于当下所流行的时尚圈圈里，不往外探索和拓宽，那说的直白一点，这样跟在奢侈品牌后面的那些快消品牌高阶品牌要去抄什么？抄来抄去啊，发现抄回自己家里面了。那说实用实穿的新色令是奢侈品界的一股清流呢，其实也是有一定的道理的啊。它把原本总给人端着时尚架子印象的这种秀场变得平易近人，会让人产生原来我也可以的这种满足感。因为一般来说呢啊，奢侈品牌的成衣面向的受众群体其实是中产阶级以上的人群啊，甚至是明星啊、艺人啊、名媛啊，总之就是富有的人了。而这些人群呢，对于服饰的需求与普通人比起来其实是有很大不同的，他们也有更多更适合展现秀场上那些服饰的场合啊，比如艺人明星出席颁奖典礼、出席活动现场、参加节目录制等等。而名媛啊，或者像啊富婆们啊，有富有的人啊，他们也有更多的社交场合可供这类服饰发挥。那对于普通人的日常来说呢，太前卫、太夸张、太有造型感的服饰是无法融入日常生活的。但随着啊经济的发展和资讯的发达，普通人对奢侈品牌的需求也日益旺盛，所以呢新色令它其实算是啊下沉市场啊打中了普通人也想在日常生活当中去穿搭奢侈品牌服饰的这个痛点的。而且新色令的这些实穿型的服饰中啊 T 恤啊或者像卫衣这些单品的价格也算是普通人努努力咬咬牙可以消费得起的。那我们再来仔细思考这个问题哈，为什么会觉得新色令实穿？我分析下来的结果是因为新色令可以直接照搬了，包括上衣、下装、鞋子、配饰等等可以一键复制。而为什么别的品牌秀场会给人不实穿的印象呢？是因为整体造型当中至少有一件或者多于一件的单品是具有比较强烈的设计感的，再通过设计师的造型搭配呈现出普通人无法在现实生活中直接照搬的造型效果。如果想要运用到日常穿搭当中呢，需要通过自己对于秀场造型的拆解、吸收、消化之后再重新搭配，这对比直接照搬来说无疑是更复杂、更困难、更需要你有这个穿搭能力的。我们其实可以拿 Old Celine 的秀场图来做对比啊。 Old Celine 的成衣它其实不只对经济实力有一定的要求，更对穿搭能力和穿搭环境都有要求，需要有能够驾驭它的气质和自信的气场啊，以及对于单品的组合搭配能力，还有你所处的工作环境和社交圈子等都需要要有着这个相似的审美态度。那新色令从销售数据来看在商业上无疑是成功的，作为消费者呢，如果经济能力允许也符合自己的审美取向，那当然是可以购入的啊。我完全也永远不会去绑架消费者，所以其实我对于新色令整体来说我是赞成它和表扬它的，但是我不希望所有的品牌都看到了它的成功案例以后都去模仿它，我希望仍然保留那些愿意去做超前设计或者愿意去尝试。最好的情况是大家都站在一个圆的圆心，但是背靠背，然后发散出去，往各个360度完全不同的角去寻找、去探索。然后原本这个圆可能只有这么大，因为有这么多人从原点出发，沿着完全不同的方向去寻找和探索之后，这个圆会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那我们所能够见到的、所能够欣赏到的东西就会越来越多、越来越丰富，大家的审美也会越来越宽广。所以这种情况下才是时尚圈真正的繁花似锦、真正的百花齐放。好，说了那么多我又要来转折一下了。有的人可能会觉得说啊，你讲了那么多其实都是一个理想主义的想法啊，现在的这些奢侈品大牌、奢侈品品牌其实都是被资本所控制，资本的本质就是要割韭菜，就是要赚钱的。所以你讲的什么奢侈品牌的风骨啊、什么拓宽审美的边界呀、其实在他们看来都
都是不重要的，重要的就是数字业绩盈利有没有增长。当然我也知道现实可能是这样子的，但是现实是这样的，但不代表它是正确的，并且不代表我们应该放弃对于正确方向的追寻。其实我觉得现在我们能叫得上名字的这些所谓的奢侈品品牌，他们在创立之初肯定也是有一番雄心壮志，要在艺术和审美这方面去做出自己杰出的贡献，或者说在这个时代甚至在时间长河中留下属于他自己的印记的。而且反过来说，一个品牌如果是唯利是图的，只知道赚钱，只知道割韭菜的话，消费者其实现在消费者也很聪明的，消费者也不是傻的，风水也是会轮流转的。所以大家说时尚是个圈啊，不仅是说它流行的东西可能是有轮回的，我觉得每个品牌的起起伏伏，你每个品牌的繁盛衰落，它其实也是一个圈，它也是有一定有迹可循的。其实如果一个设计师真的是愿意潜下心来好好的做设计，作为消费者是感受得到的。虽然我说这句话可能有一些偏心吧，因为我是 Old Celine 的粉丝，是 Phoebe Philo 的粉丝嘛，但是我至今仍然会在很多社交平台上面看到大家在分享以前Phoebe Philo 时期 Old Celine 的一些秀场的图啊，包包啊，甚至他自己去年传出说他今年要做自己的个人品牌了嘛，原本是说今年一月份会有发布，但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声音，可能也是受疫情的影响啊。但是真的看到很多人一直在翘首以盼，你如果真的是愿意好好做设计，市场也会给你一个非常好的反馈的，不是说只有捷径才能挣到钱，咱们站着也是一样可以挣到钱。好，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啦。我发现啊，我很少提醒大家给我点赞啊，或者一键三连啊什么的，就会发现我这个数据真的非常的不好啊。如果你看到这里的话，记得给我点个赞或者一键三连。如果还有什么想看的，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如果我觉得我可以聊一聊的话，我就会来跟大家分享。OK， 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咯，拜拜。